伤心呢，你要保重身体才好啊，无谓临风洒泪啦。陆桥，我同你名分就系主簿，但系我待你好似我嘅妹一样咁，我嘅苦衷你唔知噶啦，都为我敬业处。小姐啊。你话猪咩啫？吓我吓哦，我话嗯，我话唔知何日得猪还合好，挂念你阿温少爷在黑狱囚机啫。咁你使乜担心啫？嗱，我哋只能够埋去呢座雪院楼，咁有3200银，咪可以救翻温少爷啦。3200。我放呢座雪院楼又唔卖得咁高价噃。温郎待罪我言未，3200筹非易，彷徨无计费钞财，善家而孤，更孤为狱中之境。嘿，乖女，你唔使喊啦，有人嚟买楼啦，有人嚟买呢间楼嚟噶，系咯，系咯。是假的啫，爹。点解呢？以前就有几个人嚟话要买呢间楼啦，但系边度卖成得噶？呢处又唔系咁讲啦，加一你就未曾明白做生意嘅心理咧。呢处要改转作风，你嗱，查翻啲胭脂水粉，装靓啲，落啲生牛落去，那个人客唔想买都要帮衬你噶嘛。
阿爹你都冇解嘅。点解呢？我闭门曾谢客，久而不发柳叶眉。买卖半公平，何必要逢迎燕眉呀？为觅金钱来赎罪，暂留委屈有何怨？乖女你咪硬颈得咁交关，快啲去应酬各位王仙公主。唉，无奈从天之分，为求善家救我心上人意。爹卖之是何等啊让人，知啊，佢家喺花园嚟等紧你喎。呢一个啊，有名气嘅长安财主李益啊。吓，李益，无意问啊，谢靠啊天，有心无名谎言。快到石楼贫客，月老为我牵引，红丝花径徘徊，玉宇伊人相会。虽不是待月迎风，底是佢迟迟美姿。送我啊，既如身在瑶台，得如蓬莱，先呢望住我哋小姐啫，我哋小姐好怕丑嘅。小姐，不如我哋翻上楼吧。啊，慢下，因为你小姐嘅才名，我仰慕已久啦。今日有缘相见，我真系好似如醉如痴咁，请恕我唐达。想袁姬是一介歌姬，我略识之务，何劳公子你过誉呢？小姐，你太谦啦。对于你的大作，我早已珍藏十集，摆读过不少诗词。哦，
既然公子咁熟读我哋小姐嘅诗词，请问最为人传颂嘅，你记唔记得系边句啊？当然记得啦。唯彼聪明能解意，我对余良诗句岂不知？记得有意求无价宝，难得有情乐，常清绝句。哦，不上咋？冇错啦，你小姐写我难得有情郎，那个郎字只单方面而言啫。小姐，计我话最好将个郎字改为人字啦。公子，你嘅意思我明白嘅。情郎嗰两个字系出在我哋女子之口嘅，若果双方面嚟讲，系称情人嗰两个字至适合嘅。你可算系我一字之师啦。当然是啦，多才即是多才噃，我一个字啫，就成句生晒啦。至于我唔系咁，又唔称得长安才子喎。老伯过奖嘅。啊，李公子，老实讲啦，闲话就免提，言归正传，比如你有冇买呢间屋嘅意思呢？有有有。比如要多少银两呢？不折不扣，三千两。三千两，公子，我亦知琼楼不值三千两，只望你雪中送炭送我我哋又喺度，不过呢笔钱系爹俾我另有用途嘅。堂上老啊，严咩亲，只为晚年多病，佢望我早日生业开一枝，我冇财呀命。此来下邂逅余良，我并非全你心将而知嘅。倘若买啊，倾啊闹，我怎向高堂复你命？真是我杀你费愁思。若佢银河抱月归，便可两全其美。咁就易商量啫。乜、你咁讲啊爹？燕能以身呢囚，白却黄君娘似火。人家好啊，姨啊，咁啊，苦相逢才见面，多情未许诉心痴。琼楼我无意买，但可以赠款应急需，莫到天涯
无知己。嗱，你拎佢洗住先啦。哎呀，乖女，你拎佢洗住先喎。你话李公主几大方几义气啊？慷慨如君臣少见，但我未敢把你金钱接受，更未敢接受你一片情痴。乜、哦、你唔要啊？玄机，你咪咁傻啦！朋友都有通财之道啊。对于你接唔接受我嘅爱情，我唔勉强你。若果能够解决得你嘅困难嘅，聊尽我些微心事啊，要咗佢啦。玄机。你怕乜嘢财来直受？唔要得嘅，你阿爹。唉，人哋一番诚意，你莫推一处啊！啊，小女同你初见面，以后就日久会生情。当不令公主失意嘅，李公主，你咁污你个女就最好啦。无论如何，你翻嚟听下我嘅消息，我劝服个女答应你嘅。啊，你响边处住啊？哦，我喺长安兰桂坊三号。长安兰桂坊三号，得得得，我叹你吓。玄机，我扯啦。我阿爹已接金钱，我不能又过却公子意，雪中送炭感你大恩，我报恩又未能以身相许，此款我暂借应急需，日后我定当逼还公子你。如今你唔使介意嘅。嗱，你睇下李公主疏财仗义啊，嘿，真难得难得。请请。再见。阿玄机，吓，呢住钱咧就足够逐个温章出狱噶啦。只不过咁，有言在先嘛。点啊？你要同佢斩断情书，以后我就唔准你再见佢嘅。阿爹，咩嘢？当日佢为救我而杀人犯罪嘅。哦哦，点可以出嚟我唔见佢面呢？你何必逼我做呢种忘恩负义嘅事的噶？云章，你若果当日唔系应承过我啊，我点肯卖呢座雪院楼？我就情愿将啲钱系片水片啊，我都唔逐个衰仔出嚟嘅。你谂清楚嚟答复我喎，你唔好话爹逼你。好啦，我听你话，快啲拎啲钱去赎阿张哥出嚟。免至佢喺监度受苦啦！我仲有噃，我只怕佢一出嚟呢，再黐缠你，我就决意要将你呢搬翻嚟恒村居住，以后就唔准你再见佢噶啦！你谂清楚答复我啦，点啊？好啦，只要温章平安冇事，我一切都答复你啦，爹。哦，咁咪好咯，我翻去啦。小姐啊，为什么你会答应老爷搬回恒村住啫？如果温公子出狱的时候怎么见到你啊？我是这样答应阿爹啫，我有办法嘛。你有办法？玉桥，你去监房通知阿温章，叫他一出监就去恒村见我，那就行了。是吧？小曼婆，小曼婆，
喺门口一直盼望啫。你年纪细识乜嘢啊？我唔知啫，小姐。有话情到心时未似糖啊。我十六岁噶啦，仲细呀，小姐，我乜嘢都识添噃。莫道六桥未解情滋味，我春心已动暗思郎。我亦知爱情滋味比糖甜。情怀轻荡漾，木桥，情有甜事还有苦，木桥切莫入马情茫茫，无比啊满满。那我一路行，一路想啊，自从搬返恒村，为绝温帐望，起了个女名六条，暗约小温郎。仲约返行村，真正冤孽障，个女有福唔会享，仲辜负李公主一片那情长啊。温章金出玉，等我运用机谋，将佢哋嚟拆牙当。脱离黑玉借红烛，赴约行村，把玄机探望啊。哎呀，好啦，你几好啊嘛，又收又收。玄机呢，我知道佢为我一定挨住相思苦放。你估错晒啦。啊，云章，你嚟行村做乜嘢家伙啊？我睇见你好似咁匆忙咁呢。老伯，玄机约我返嚟行村见佢㗎喎。嘿，佢呃你啫。阿玄机家响长安喎。啊，玄机响长安？点解啊？佢命六桥曾约我，叫我到此往红上。你话佢在长命安，使我难明真理上。你仲要调虎离山计啊？空走了一场，玄机都算诡计多端。我估唔到你咁聪明啊！都会上佢当嘅。吓，我上当上佢咩当啊？哼，你自从入咗狱，佢就嫁咗人啦。吓，佢嫁咗人？我劝佢唔好嫁咧，佢搞到同我斩断父女情，我嬲起上嚟，唔系就搬翻嚟恒村住啦。哎呀呀！我疑惑非常啊，玄机既全心负义，何以为我洗脱罪名，半信半疑心茫茫啊。真云章，唉，云章，我讲俾你听啊，你估佢救你咩？我救你嘅啫嘛，为救你卖咗座雪院楼，换得白银三千两。吓、啊，咁我好感激啊，老伯你。应该啊，不过我最唔明白，
我与玄机有白头之约，何以竟竟抛弃温章？仲有唔明白嘅，女人啊嘛，你就明白佢嘅心咧。一来佢就憎你饮烧酒，二来女主就梗系贪慕虚荣噶噃，三来佢于是对人讲唔愿嫁个奸等为妻嘅。哎，仲有好多说话我唔愿讲嘅咧。当日我杀人，无非为佢受气于恶霸，我估唔到佢良心丧尽，我怪佢出语把人伤，仲伤乜嘢就得噶？你无谓攞嚟嬲嘅，俾心机嚟捞世界，大丈夫何患无妻呢？啊，阿品卓，嚟到我处啦，唔啱，唔啱又去食餐便饭啦。唉，好啦好啦，多谢晒啦。此际情长失意，今生世不见富儿如良妈，告别返长安，再向天涯流浪啊。唉，第时之骚扰，下会有期。呢只牛精仔啊，俾我一击就击扯咗佢咯噃。好，等我想个法子嚟搞掂个女先。等我把六淫再闹，务求佢同李公主结搭成双啊！大女啊！得了啦，啊，温章死咗啦，死咗，系啦，佢今日出狱噶，点解呢？就系出狱嚟，嗰啲仇家买咗个凶手响个门口嚟围住佢，一出嚟啫就包围佢，打到佢伤重身亡啦。为了温香灯
岁人靠你噶噃。啊，乖女，阿里公主喺长安嚟咗，将你探望噃。李公子嚟探我？系啊。我所欲见者不能相见，不欲见者偏来相见。啊、我不愿以模糊的泪眼见过一位李才郎啦。咁又唔系咁讲啦，乖女，比一树也就处一树也嘛。李公主对你心恩意重，去人千里就实不当啊。应相见莫作不义不情，女啊你把愁眉啊暂放吧咧，快啲出去见下人啦、啊、女。公子，你驾临寒舍，系咪想追还三千两欠项？非也非也，你唔好误会，我唔系咁嘅人。不过我一心到嚟求你。咩事呢？我想想咩啊？我想求你同我翻去结鸳鸯。能身愁百强，问公子你何经遗忘啊？问你无要欠啊，请加我意思，我当清还。我不是要挟你，不过我恳求你啫，因为我回去呃阿爹，我话选择一个心归淑女啦，我三千两银俾咗佢做聘礼啦。我爹病重啦，佢口口声声，佢话要睇住我成亲拜堂，饮埋杯辛补茶，死得眼闭。咁你叫我边说带个人回去见佢咧？钱又俾咗你，我迫不得已求你同我翻去安慰个老人家，完成佢个愿望啫。元基，你应承我啦。月亮离梦魂啊。泪满腔，月亮未一肯为老人的望，星星恋人长，为未报真念望，孝道至今难偿，慈悲藏。许婚的妇也必丧，我都知道情爱是不能勉强的，不过我
望玄机为我成全孝道，做一对假凤虚凰，待我赴百年归老后，任娇去或留，美益世无相强。公子，你话得出做得到就好啩？梗系啦，大丈夫一诺千金，我话得过就梗系做得到啦。咁好啦，全孝道，又何惜做一对家父虚王？要为你高堂渴望啊！系啦，乖女，你咁就要做人噶。阿爹，啊，你招呼下李公子啦。哦哦哦，几时成亲都好啦。好啦好啦，随便坐啊。哎呀，李公子安乐晒啦。多得老伯你帮忙，我仲叫老伯叫外父啦嘛。啊，拜见岳丈。好女婿。出嚟，大家见下面，敬杯酒咁至啱噶。系嘅，系嘅，阿兰吓，快啲请阿少拉出嚟。啊，益兴，你系长安嘅才子，相信阿嫂梗系才貌相全。问你过奖嘅，请我嚟。哦。唔识嘅，阿元基，阿温章兄，
同我不只是多年好友，真是兄弟一样咁好噶。你敬杯酒啦。哦，叔叔，请。啊，好啦好啦啦，酒啊敬完啦，快去翻入房啦。唔系行字，我要敬翻嚟数一杯至得。哦、我还敬数数你一杯，我敬你有识人嘅慧眼，书有佢才貌两相全，数数你真会拣。才子配佳人，你今生唔忧就冇得叹，请你饮胜呢一杯，美满姻缘休当玩。敬完数夫人，再敬同窗你一盏，知否数夫人，人人可以玩。书友，你酒未醉，何以出言咁荒诞啊？佢本系新娘，应该就任人玩。我系佢嘅丈夫，好朋友，应该有权玩。仲有一样好啊，就快有仔生啊！你未醉便疯狂，惊将我妻嚟冒犯啊！书友咪误会，我无非将佢赞。娶妻都忘开支，你都想请人食只红鸡蛋，我称呼你当得罪，无谓再多谈啊！点咩？咁你而家去边度啊？周围去。啊，温少爷啊，我有个好消息想讲俾你听啫，不如你今晚在恒村小姐屋企等我，我讲俾你听啊！仲去恒村？系咧。你小姐不仁不义，有说话啱讲晒佢。喺度讲唔得嘅咧，你今晚等我讲俾你听啊！呢度耳目众多嘛，去咧吓吓。好啦，你今晚去，我等你啦。堂前再见温良面，方知呢女家传私信，骗我嫁入李氏门楣。我本欲言真相，只为家翁在堂前，我都未敢向温良。村啫，翻去恒村。嗯，好嘛。你翻去有咩事啊？因为我曾经约咗阿温公子咯，约佢今晚返恒村，我要向佢表明你非父意，所以特来话俾阿小姐知，然后至咁翻屋企啊。陆桥确聪明。不攞我爱锡你，呢一只玉连环，你代我交还个温公子，表示我玉洁又冰清，改嫁为仇人嘅恩义，得李公子应承与我假奉虚王过短日子，叫佢见物如见人，总有机会与佢偕连理。哦，你记得照我嘅说话对佢讲啊？嗯，我记得噶啦，我去啦，郭小姐。温公子仲系嬲我嘅，你同我讲多几句说话安慰佢啦。得啦，小姐，我晓啦，仲使你吩咐咩？相哥，陆桥，你翻嚟？系啊。咦，相哥啊，做乜你喺度饮酒啊？唔好饮啦，听我话，酒能乱性嘅，同时你饮咗又唔好脾气嘅，你知嘛？酒能伤身嘅，伤身体。阿元基都嫁咗俾人，我爱惜身体嚟有咩用？唔好饮咧。吓、
陆桥，你话有消息讲俾我听，咩消息啊？讲啦，讲啦，做乜你唔讲啫？吓，我想讲噶啦，不过唔系几好意思咧。点会唔好意思啫？啲事又冇人。真系小姐，佢知道呢次嫁咗人系对你唔住噶啦，不过佢话。他特登叫我回来告诉你，叫你原谅他。他说以前的事当然发了一场梦一样。他有个肉扣连环叫我交给你，叫你以后留为纪念。情场魔鬼，把盟约假妄为，什么枕边爱，什么旧恩情，你竟先赴山盟海誓呀！相哥，小姐都话啦嘛，以前嘅事当发场梦一样，咁你使乜咁刺激呢？你方冇人爱你咩？仲有人爱我？边个爱我？有我爱你呀嘛。还洒泪，如更三月断人魂啊！愁将一夜红尘，苦恨半天真，真心。到今往得虚名分，那陶志恩笑云，今晚清圆空响阵，海桃源近，我哋虽则系假凤虚王，但系你都替我安慰过阿爹，真令我五中命感咯。李公子，你待我恩深似海，但系环境上。未许我以身报恩，无相干。劝啊娇，又啊在被仇困，待浪把向一剑崩，相乌诈相亲，轻。轻为放心，只因欺骗堂前
兵啊老人，我心中无人，我心未无君。你又何必介意呢？年纪。到你咁样，我真系对你唔住啦，李公子。你保重啊！有能伤人无福嘅仇啊怨恨，春咧少且强盗，排愁莫再贫。我觉得周身都不自然。哦，咁你埋去睇下先。恭喜你少爷加到个千金啊！啊，哎呀，佢花开结子，使我失了三魂啊！啊！无可奈入新房向袁姬一问啊，若问谁是小孩之父，是边个吓？你讲呢？就是你那位温氏娘亲，是温章的。他为救我而杀人，所以我买了间雪院楼得3000两银来救他的。咁你既然有温章，你又答应你阿爹咁做呢？阿爹回来话温章已经死了，同时我为报你的大恩，我只有答应阿爹的。啊，唔怪得他咁嬲咁走了啦。系你袁姬，咁你快啲要见佢先得啦，唔系佢又误会噶啦。唔怕嘅，我已经叫阿陆桥翻去向佢解释噶啦。唔得嘅，因为我知道佢个人系好粗暴嘅，而且我同佢系多年好朋友，我好应该亲身送你翻去，等你同佢团聚嘅。难得你汪涵开亮。有今生啫，边算有来世啊！我为人为到底，待我挑灯送玉人啦、啊。你快啲换我啲衫，我出嚟静静话俾你阿爹知，我送你翻去温章树啦。外头好冷噶。做多件衫啊！你有心啊！恨与仇并要，世事我怎料？恨不相送在官朝，千秋万愁潮。如
信了啊，护送之我望已笑，怪呀君空有爱呀月照。唉，我自叹风波，只得一更夫妇之名负了春宵。是往事梦已了，你亦身已历嘅情。我天花明半吊，我送卿一个残条。你睇下情雨流水呀妙，堪叹姻已全消，未作小桥好啊比奈呀。我有心送你，梗系送你去到啦。因物上思了，题在未破晓呢，不是伤心足要换娇，是卷声音月恨萧萧。杜鹃啼啫嘛。哦妹呀、啊，你估佢读咩名？抑或一声叫啊？你听到佢一只还是一对啦、啊？若非共伴那双
如果是一对，早已比翼双飞了。我估计红牙脸正话成对，甜蜜的到良宵。未必，如果是又使乜引颈开明？因为这痴了，佢一旦携呀儿，皆一飞了。你估啫，唔系啩？恐怕旧巢沉默到这难以复藏身。估佢新欢分散泪痴悄，我估那伤心啼血者，一定系旧女叹飘然。你成日挂住只旧嘅做乜嘢啊？目送痴了返的旧巢，伤心时痴了。非比了，我明明听见呢只喊啦，你又话嗰只？若能分清恩与爱，何苦泣血在残宵？君既仗义还妻，不了痴情。欲哭未能还强笑，妻言无语送我娇。李公子请入嚟坐下先啦。我都是不入去坐了，我已经送到你回来了。我扯冷，我话日常嚟到啦，李公主入去饮杯茶。唔好啦，唔好啦，我扯。啊，李公主啊，咁你交翻屋企噶啦噃。系。哦，如果你尊中问你上嚟，你点回复佢啊？哎呀，俾你一言惊醒我呢个梦中人啊！啊，低手思量，无计夜运。此情未敢诉言亲，心力乱更彷徨，连机你教我如何瞒人。是你唔使諗，就唔使諗，茶叶翻渣都一样香喷喷，实行翻去做李家人。公主对你情深，仲使乜挂住个衰监灯呢？至多我同你做埋啲手尾，将嗰粒蚀本科就交翻俾个老温咧。一个就同你有冤，一个就同你有缘，乖女人你就无需再谂系咧。全之拆，除非劏开我个女嚟两份分咧。啊，咁就有办法啦。点啊？俾阿爹你一语触发良谋，问完机计将安云啦、啊。
求婚，我日间属你奴，侍奉老人全孝行。咁晚间又属于谁呢？夜间仍属是温家人。哦，哦，假奉虚王忠属我，怎尝恩情另有人？为全孝道位高堂，享展欢雅为英魂啊！估唔到我居然走外府男，唔怪得话一样米养百样人矮咧。元基，帮你早返家门，以尽媳妇应为嘅责任啊！阿李公主，你唔使担心，我会交代佢咁做噶啦吓。咁我扯啦。哦，好啫。闩住道门嚟整乜嘢啊？开门。咁早边个嚟呢？看人你一笨乱猜还咁，你是女仔之家，知唔知道形容难睇嘅啫？哼，睇你个样子，茶瓜送饭，好人有限啊！哎呀，你帮佢唔系同温章个衰仔搞出毁媒行为啊！老爷，咩啊？我话俾你听噃，你唔好衰衰声闹我哋张哥噃。哎呀，搞到张哥添，你怕唔怕丑嘅你？怕丑？怕咩丑啊？怕咩丑先得噶？咁而家唔系咩？我唔怕话俾你听咧，由今日起啊，张哥就系我陆桥嘅夫婿，系咪？张哥系你嘅夫婿？系定咧？我哋昨晚已经定咗情啦，我又爱阿张哥，张哥又爱我，从此后我哋做到恩爱夫妻嘅。陆桥，你。老早就话嗰个衰仔靠唔住噶啦，有冇错啊？枉你洞房都为佢流尽千行泪，佢竟与陆桥相爱在罗围啊！点知道养大只鸡仔会捉牙鹰？又点知道你个心爱张哥，哈，是个无情鬼啊！唔得，我要入去见下佢。你唔去得，我唔准你见佢。咪今时不同往日，劝小姐你早醒。嘢啦，女嗱，温章啲咁嘅衰仔，你哋好要嘅。你无论如何翻去李家吧啦。陆桥善体太无畏，怒火焚心难控压制。王娘。Yeah.
陆桥，陆桥，啊，张哥，真早晨。我听见好似小姐声噶，系咪小姐翻嚟？唔系啊，唔系。陆桥，点解个灯笼？灯笼系嘛？我琴晚拎咗翻嚟嘅啫嘛。陆桥，吓，呢件褛唔系小姐嘅。明明小姐翻嚟，点解你唔讲啊？唔翻嚟点？唔翻嚟点啫？你成日挂住小姐做咩至得噶？尚哥，你记唔记得啫？我哋两个琴晚做过咩事？以后你就系我丈夫，我就系你嘅妻子噶啦。陆桥，你累死我啦！昨夜同偕好梦，心会最后无谓呀。我心上自有玄机，我与你实难偕伉俪呀。真系睇唔出你呢个人咁薄幸负心嘅，我要打过你个无情鬼啊！咪玉秋，我唔准你做。袁基翻嚟梗有事干嘅，我唔准你咁残鸡。你喺边度？我去见袁基。我边有去见？我系要去。我死都唔明。放手啊！我死都唔放手。你仲嚟见我个女做乜嘢？阿袁基，切唔好理佢。阿爹，啊、你唔理佢，我要理佢。哦，打得好，吓、啊，你仲打我？系，我打你富二又亡恩，我打你六阿桥为勾引，你枉话情也枉恨，竟然欺意。怪我，你都可算强词夺理啦，袁基。一念到龙凤，足够花笑。既否你华堂亲凤盏，我比披霜和女殿后啊吞啊。我不与你无虚荣，行你信物逼爷还陆桥说你薄雅情，绝地行我呢个破碎呀、啊、什么，竟得陆雅桥慰藉。焉知最后与佢同琴啊，当日我返行村，你父说你已嫁人，到今日证实你是薄情红粉啊。阿爹话我改嫁。阿贤基，算了算了，以前的事还讲那么多，做什么扯了，不要理他。阿爹、啊、你以前对我讲由温章死了、哦、那你对温章讲由我改嫁人，到底你是何居心的？你不用问你阿爹，问你的心，就算我死了，你都不应那么快嫁人嘛。我知道嫁人是有苦衷的。我知道你有苦衷，利益是长安的才子，我点及他啫？温章，你误会了。啊，我误会？是。
李益是你的大恩人来的，我逐你的钱是他的，自从阿爹回来说我知道你不幸死了，我就想与你同归于尽的了。昔夕阿李益也来到，他说以前借给我赎你的钱是他阿爹要他自家的，现在他阿爹病得很紧要，说不见到一对新婚夫妇呢，他老人家死都不得硬币，但又没有钱再储了，所以要求我同他做一对假凤虚而安慰他老人家的。这件事我叫陆桥讲晒你听的了，为什么你这样都不原谅我呢？真定假，假定真，陆桥话你悔婚姻，又话逼反到玉连环，斩断你我的情和份，改嫁过利益，你对我都太冇良心啊！可恨个小陆桥，佢离间我哋情感，我叫佢嚟安慰你，把是非颠倒，令人憎啊！女你咪受佢困，粉明萝卜咁花心，赖晒阿陆桥，推诿自己嘅责任，你识错个无情汉，闹过个衰神。我不怨天，我不怨人，过往的旧情又再问，还奔小不辱，我以后恨海自浮沉。俾翻佢，俾翻佢，俾翻佢。我知错，你原谅我啦。我见陆桥，我心火滚，你的居心不可问，你诋毁李小姐，太过不成人，原来你全心将我就来勾引，还都来夺爱，你太过冇良心，冇良心。你是冇良心，既否熟都与我同堪枕啊！我此生都以为君所有，你是我的夫君，以后你与小姐不能再说情和份，小姐亦不能勾引佢，否则我不饶人噶。小贱婢，你都太不仁，含义不义，侮辱你的主人。原来你凶狼咁泼辣，令我都更愤恨，还不知进退，我打你一次。哎呀，哎呀，你打我，你死你！你太暴行，你太负心，令我妒火已焚心。因你是我的夫郎，对我咁凶狠，居然嚟打我，夫妇也无亲啊！小姐，我你见点啊？我错啦，我唔应该，绝不斩手段嚟破坏你哋嘅姻缘。哎呀，我叫。陆桥，陆桥啊，陆桥！系我，关佢事，系我啊，系我。你打死人真点啊？你见佢系翻去，我会去自首。玄机，阿玄机估不到爱河初见情清日，再见痴人入狱。热马前身，我负玄机，更负女儿。女儿、啊、你纵有良心，可惜无负音马。哭一句温郎重入狱，又哭一句陆桥为爱丧其生啊！
就哭一句，乖女你硬颈得太娇惯，如果唔翻你家就无儿无笨啊，点算呢乖女？此世欲语无言，唯有泪，残向天涯开歌，觅妻身啊！为道姑有礼，你咪叫玄机？阿弥陀佛，玄机，我同你一别十四年，我真系觅遍天涯啦。估唔到相逢喺呢处佛院咯，施主，你错认咗啦，贫道系一个清修者，不是玄机在君前，请道姑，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或者我真系认错咗都唔定，真系对唔住啦，玄机，所以我千辛万苦都揾你唔到。唔通我今世同你再见无缘嘅咧？道姑，我烦你为我上一柱清香，我求佛爷指点啦。好，你咁神心嘅，神一定会庇佑你嘅，代贫道替你把香添啊！想见起了言，既觅遇得佢已妥善。初应旧爱怨，乃佛应向我指点。会变化。
心叹恩啊断。偏方偏崖世夜寻觅故意望神庇佑我请此事降签上次交与道啊故里啦爱贫啊痛，苦难缠，我为君你解儿团。请替我解签啦，请替我解签啦。问心不签，要还一签。我问婚姻。旧宴啊，我声行人那开怨，行人你开怨，门那千面女话未许你再团圆，咁、哦、我愿那千面如无应。乜你咁讲啊？呢度啲签语好靓噶，嗱，签嗰度写明话姻缘主凶嘅，姻缘主凶，姻缘主凶，系咁我就望佢唔靓好过靓啦。功名如弊晒，千辛万苦都无非想去揾阿玄机。若果今生唔俾我揾到佢，真系难为我呢个新科状元啦。状元爷，前事都过去咗啦，你何必仲想念佢？你得中了状元，应该在仕途度发奋才啱嘅。我签同你解完咗，状元爷，请便，请便。啊，道姑，请慢行。我真系欢你呢间庵堂咁清幽，你可唔可以带我周围行下咧？你欢喜嘅，行道一定奉陪嘅。咁劳烦你，施主请。道姑，阿弥陀佛。啊，呢位系乜嘢菩萨呢？呢位观世音菩萨啊。哦，点解又抱住个仔噶？俗称叫做送子观音啊嘛。哦，呢位系送子观音咩？系啊。原来天上有人送子。亦有人还妻咧，送子在当年。系啊，你估假嘅咩？常言送子如还妻啊，人间真少见。我在14年前也曾还妻送子啊，我哋有一更名啊与份，只认得水月。镜花影，施主啊，往事如烟，请你把愁怀尽显。施主，你何必咁伤感呢？我带你出花园行下啦，吓，请啊，施主请。哦，请。
痴痴花你令蝶长玉蝶，花你令蝶暗心酸，花你太无情引令蝶云断啊。粉蝶往痴前，拂门花冷艳，又话花香无千日，好月不常圆，又何必再惹情深，勿为蝶愁将花怨，佛门是清净地，未许蝶盘旋，施主勿善感与功仇，不如回佛殿。玄机，我都说不是玄机，我阿弥陀佛。道姑，那边我都未曾游过，我想话过那边行下啫。好好，施主请。请。待我坐阿娇上一桥来，伸手欲还差一群把酒米面。往阿氏，往事太哀怨，偏不春宵将飘送，送你送你过市吊桥。我在伤心几重前，你莫过风边算乱填，常人心间永记念。今天雨娇桥头又冰坚，念前情令我心悔酸。请君休太久来啦，谁应识日圆梦相把人事送人前。我挑灯月夜送娇，我望残桥能还变，不如到今天分呢散十四年，再回桥前。人是旧人，一切尽呢变迁，前世我不知不觉吓，不知不见。阿弥陀佛，低怨人啊，情冷暖，重逢恨更添。我已去爱万年，情娇一看有如落似仙，一双一对任意流连前。又话来永去呢，多乐趣，佢哋全忘花开，大开会面。我终竟添恨怨，比目如真堪赞事。你勿忘念佢如以夫妻爱。道姑，人哋话如鱼得水，比如系浓情妾意，系唔系啊？如游水中，逍遥自在，无所谓情，无所谓爱嘅。施主，我带你行埋嗰边咧。小燕，你行路处一支箭啊，
谁知你阿公行到气囚兼气喘，我都几十岁了，行到腰酸脚又软嘛。阿妈吩咐我做功夫啊，万亲都搞唔掂啊，因为明天系万佛诞，有好多功夫都要打点，如果我做唔通啊，恐怕阿妈会将我怨啊。哎呀，你唔提起我唔记得添啊。嗱嗱嗱，你执好啲果饼，嗱小心啲吓，你就过去嗰边打扫，我就要去那边做功夫，记住啦，不是你阿妈闹你的，乖乖点啊，记得未？释放出监牢，反局都无温暖。无衣无食无归宿，英雄叹气短，经过此庵堂，不欲求神来指点。囚禁十四年，但愿我佛慈悲为方便，只是我自身希望光明凭一线。我饥饿正难挨，忽见神台都有爆点，还望菩萨你睇开，我食完先至算，你时时都有得食，我而家饥肠都千百转。快点出来点，阿公快点出来点。施主，我建议带你游过晒我哋呢间咸宜静院啦，请回玉部勿留念。你咪行住，玄机你太忍心，知否我十四年来寻旧宴，相逢不认。故人前虽则缘已断时，因未断我抛弃富贵与功名，赢得冷面配交恩长断。公子，施主，我真系唔系玄机，你咪误会得噶。我要翻去佛典度念经，恕贫道失陪失陪啊！对不起啊，你咪温章？哦，你系玄机。打佢！你点样落乱打人啊？咁大只老鼠跑嘢食，唔打佢？系啊，佢食晒我啲生果，最好唔打佢啊！你唔打得佢嘅？点解？呢个系。是你阿爹嚟噶，是我爹。又识见到你个衰仔，是我个女。小贤，快啲叫阿爹啦！阿爹，阿女。肯定是玄机了咩？咁我就明白你的心啦。十四载情怀破碎，我空作恨海痴恋。纵使情似藕丝长，不断痴情当割断啊！我这个
囚徒不配为人世，你哋佳人才子好英杰啊，良言啊，女儿、啊、我无父爱，望你衣伴凄凉，但求你两人善视我女儿，我便天涯去远啊。书友，你千祈唔好误会啊！玄机个心只系有你嘅啫。一别十四年，此日初相见，佢不认玄机，使我怀疑念，费尽千言万语也徒然。佢见夫婿，便肯认玄机。你莫抛离或意，公子你确系恩深，愧难以深仇恩别，我不敢认玄机，只因夫在铁窗情难断，我心下有女儿，星花难污甜，又怕相逢惹孽冤，所以相见真如不相见。我来生犬马再酬君，君是白人当体面。玄机，你真伟大，你不只是一个节烈妇人，更可称得一位贤妻良母啊。你殊命妇，我暗心酸，闻得你顿即庵堂恨陪添，我抛弃富贵与功名，十四年来寻孤雁，年轻无归宿，何堪长斋礼佛送流年，我非全断爱心，同窗莫怀疑念，此际夫妇重相会，拨开云雾见青天，你哋骨肉庆团圆，我欢喜到极点，你是大法清修者，好应还俗返家园啊。哈，十四年又是见返你啦，整定我做你外父的，相信总是前世就跟你有缘，是的。你对重归燕太天面，恨君夫妇团圆要爱尊，我地情爱不变，此生未完，你归去家重建啦，谢